还记得上初中的时候，学校门口有一条小河，当时每天下午放学，河边都围满来游泳的人们。结果有一天朵拉进去游泳的时候不幸淹死了。同学们知道这个消息后非常惊慌，因为朵拉是市里的游泳冠军，根本不可能会淹死。有些同学说河里面有替死鬼，朵拉肯定是被替死鬼给抓走了。而所谓替死鬼，就是那些死于意外后而无法投胎的人，他们的灵魂不知道自己已经去世了，于是只好在人间找替身来代替自己死亡。很快这件恐怖的事情就在学校里面传了起来，校长害怕事情闹大，就把合影禁言封了起来，并规定以后谁都不许靠近河边。光头强知道这件事后非常生气，可恶啊，现在天气这么热，校长还不让我们去河边玩，这是想热死我们吗？于是当天晚上，光头强就跟小明一起去了河边。开始的时候两人玩得非常开心，可玩着玩着，小明突然发出了痛苦的嚎叫，咻的一下，小明被拉进了水里。光头强看到这一幕吓坏了，赶紧回去跟班主任说小明溺水了。班主任一听能吃席了，特别高兴，立马开车跑到河边找了起来。这时光头强好像想到了什么，立马报警把班主任抓了起来。你知道这是为什么吗？